酥里嫩、满口奶香的小零。首先，我们锅里倒入1200克的纯牛奶，100克的白糖，160克的玉米淀粉，开小火边煮边搅拌，中间一定不要停，大概3分钟左右，它底下就会变得比较粘稠。我们继续搅拌，它就会变得越来越粘稠，等最后熬到像这样浓稠拉丝的酸奶状就可以了。我们准备一个长方形的模具，然后底部和边上都刷上一层油，方便脱模。然后再把牛奶糊倒进去，最后呢，再把表面刮平晾凉，盖上保鲜膜。我们放在冰箱里冷藏4个小时，冷藏好之后再拿出来直接刀口脱模，再给它切成小方块。现在的状态有点像果冻。把切好的鲜奶块放在玉米淀粉里面，给它裹上淀粉，每一面都要给它裹均匀。再放入打散的鸡蛋液中，再给它沾满鸡蛋液，然后呢再放入面包糠里面，再给它打个滚，沾满面包糠。这个炸鲜奶又香又脆的关键就是这种黄色的面包糠，它是优选的小麦细磨而成的，吸油特别少，吃起来更不腻。平时我们在家做个炸鸡柳、炸鸡排，包括南瓜饼都用得上，而且呢价格也实惠，9块9就有2大包。我把它放在我们视频左下角链接了。全部处理好之后，我们就准备来炸牛奶了。油温大概烧到5、6成热，放一根筷子下去，旁边冒密集的小泡泡就可以了。然后下入牛奶块，刚放下去的时候先不要去翻动它，等稍微定下形，再用漏勺给它翻动一下，防止粘连在一起。搅拌的时候动作一定要轻一点，千万不要把这个表面的面包糠给它拔下来了，而且呢不要炸太久的时间，因为里面的牛奶块本身就是可以吃的。等它的表面炸得微微发黄，有一种脆脆的感觉，就可以捞出来给它控油了。这样我们的炸牛奶就做好了，它的表皮是稍微有点脆的，里面就像果冻一样 Q 弹，外酥里嫩，奶香味特别浓郁。如果你们家也有喝不完的牛奶，也可以试一下这个做法，孩子们真的很爱吃。好啦，今天我的视频就分享到这了，关注茶香，每天都是家里的味道。